要去哪里？我要去公园，我要去公园玩。公园，我要去玩公园。那你讲日文呢？公园，我要去公园。你讲日文，我就带你去。我要去公园。你讲我们要去公园以后，爸爸听不懂啊。不配立带。啊？不配立带。普贝利带是什么？配立带。史贝利带。那是溜滑梯呀。溜滑梯。我要去公园。我要去公园玩。妈妈。我要去公园，妈妈，我要去公园。妈妈，我要恐龙园，恐龙抱，我要恐龙抱。